哥两个今天吃红烧羊排，我最爱吃红烧羊排，了。哥，大不挺好吗？哥，啊，我以后找对象找个会做饭的，想的没没问题。 好了，弟弟，红烧去吧。弟弟，你上去喝茶。好。放油，油热了放冰糖。我了，我了。 油和冰糖变成黄色，放放放高羊排，放点豆瓣酱，放葱姜蒜、辣椒，这个那个树叶糖，放点辣醋，酱油。 我了我了，放水，再放点儿，哎，好嘞，再放点咸盐，盖上盖子，五十分钟就熟了。 因为它是羔羊排，熟的快呀，红烧羊排。